那些美好的事物仿佛把我往春天的路上带，所以我一次次按住内心的雪，它们过于洁白，过于接近春天。如果我要给你寄一本书，我要给你一本关于植物、关于庄稼的。烟花，快出来！告诉你一颗靶子，提醒吊胆的春天。我以后能去城里找你们？当然可以了，你出来了，我一定带你好好看看这个世界。那我们下次见面还要一起放烟花？好。呀，卖的什么呀？你看看，哦，这都是俺自己晒自己摘的果干。你拿着，好吃再来呀！挺好的，你呢？你不是这中午过生日，礼物我都给你准备好了。不用了吧，心意到了就行。没事，我最近赚了不少钱，顺便来看看你。来看我？你坐的哪班飞机啊？飞机？去你那要坐飞机吗？我也没坐过，我买的火车票也能到的吧？火车？那你不得坐个几天才能到啊？烟花，你别来了，这也太麻烦了。不麻烦，我只说好要放烟花的嘛，你等着我就行。还有车吗？那天走了回去。坐飞机。电话回来了，来进来呀！你不进来，你又不叫人啊？怎么这么没规矩？烟花，你先进来，有事和你说。娘你好。这小姑娘一会儿长那么大了，还是清洁工、清洁模养得好。那是啊，好吃的都给他吃了。烟花呀，以后还得你们多照顾照顾了。你说什么呢？我为什么要他们照顾？咱们亲事是从小就说好的，年前就得办。烟花，我儿子你们见过的，小时候还玩过呢。我不，我什么时候说要在这了？你们没有权利决定我。烦了你了，你人都是我们的，谁给你的权？我不，我要去厂里，我才不会听你们的安排。我现在就走。你是恶
你不知道啊？你天天神神叨叨的，不就是那个陈丽人把你迷惑的吗？人家是什么人，你就是什么人，你摆不清自己的位置。我今天就给你搞清楚。年华，咱不做那个梦，咱就这个命看开点，看开点就过去了啊。燕华，干啥去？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空英，等等我，等等我，空英，等等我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